几乎都是各地的一线教师。他们自发成立了第一线教育研究小组，以网络为平台探讨各种教育问题。一个偶然的机会，郭初阳和李玉龙谈起小学语文教材中病态的母亲形象，李玉龙被触动了。我们觉得这个问题是有价值和意义的啊，所以说08年的萧山，我们组织大概召开了有20多个成员啊，开了一次选题会来决定啊，来做了选题啊，然后把其中选3个版本，一个是北师的人教版，一个是北师大版，一个是苏教版。我感觉好啊，就相当于是阿 Q 干革命，同去，于是一同去。一开始不知道这个水到底有多深，不知道会怎么样，但是做事情做着做着，好像像滚雪球一样啊，不断的遇到志同道合的人。在第一线将矛头对准小学语文教材的同时，叶开也在自己的博客上频频发表文章，批判病态的教育带给语文的痛。绍兴青年蔡朝阳是郭初阳的大学同学，被称为麻辣教师的他，业余时间开启了一家小书店，自称以读书自我启蒙，因阅读而得自由。在会诊小学语文教材的课题中，他被委以学术主持人的重任。自己去把这个课文的时候，我已经读过这个绘本了，所以就是当我读到这个课文的时候呢，我非常生气。小英跟老鹰说，我想要学习飞翔。老鹰说，好，你去学吧，自己去吧。于是小鹰学会了飞翔。小鸭子跟妈妈说，我要游泳。妈妈说，好吧，自己去吧。于是鸭子学会了游泳。这是非常典型的中国式逻辑，中国式思维。什么思维呢？就是过程是不重要的，目的最重要。人生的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体验。在妈妈说好吧，自己去吧，这个过程到小鸭子学会游泳，到老鹰学会飞翔之间，这个过程到哪去了？没有，它缺失的。2009年初，第一线提交了一份20万余字的研究报告，小学语文教材存在的问题被他们概括为4大缺失。第一大缺失，事实的缺失。研究报告称，为了增强说服力，教科书在名人身上编派事实、虚构情节，大有无所不用其极之势。大夫，我听不到他说什么。在人教版这篇课文中，爱迪生的妈妈得了急性阑尾炎，医生苦于家里只有几盏油灯，无法进行手术。7岁的爱迪生急中生智，利用镜子的反光原理制造出明亮的光线，让医生顺利完成了手术。他附带提示孩子们，所有有成就的伟人都有着美好的品德。然而，对于这个聪明的发明，郭初阳深表怀疑。为了验证故事的真伪，他特意联系了当时正在美国留学的学生何毅。然后就有一天他就跟我说，何毅，你有没有兴趣帮我做点事情？然后他就跟我讲了爱迪生这个故事，他就说他说我觉得这个肯定是假的，但是就是那个你有没有办法在美国找出一些论据来看看这个是不是假的？然后和所有中国孩子一样，何毅一直对这个故事深信不疑。然而当他向身边的美国同学求证此事时，他发现这些美国人纷纷睁大了眼睛，发出夸张的惊叹。然后何毅特别厉害的就是他去查了阑尾炎的历史，然后就发现最早的有关这个阑尾炎的记载是1880几年，然后就是1850年之后，而爱迪生呢是1840几年出生的。那么他的舅妈妈课文里说他舅妈妈这个时间呢，大概他应该是就算他10几岁好了，那也是1850几年，就是那时候阑尾炎的手术还没有出现。这样的文章给孩子造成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毒害，就是他难以分辨真和假。所以有人在那边说，我是否可以通过编一个故事来传达真理？真理从来不是通过假话来传递的。第二大缺失，经典的缺失。在这12本书里面，几乎很少有称得上经典的东西，即便有一些还称得上经典的，也被他删改得很严重。巴金的名篇《鸟的天堂》入选人教版4年。